我们的台湾队长，我们再一次热情的给我们台湾队长加油，小英加油，小英加油。今年我们全体的台湾国民也要拿出勇气，让所有台湾的年轻人在未来可以共同担起带领台湾向前的责任。台湾所有的年轻世代要勇敢地大声说出，我们准备好了，我们要一起改变台湾，走向世界。民主自由大家拥有的时候不觉得怎么样，习以为常，可是当有一天失去了，就会像没有办法呼吸，没有办法再活下去的那样的窒息感。基隆的改变不能停，基隆不走回头路，不要走回头路，因为走了回头路，人生就会后悔。来过，对不对？嘉隆哈，他是为我们原住民争取的亚洲第一个原住民电视台。我相信青春期对我的人生来讲就充满了很好奇，要为自己的生命找到出口跟方向的一个很关键的时刻。那我也期待大家能够做自己，登短栏挑战不一定会成功，但是朝你想去的方向，你终究会走出一条非常有意思的人生。你是否还愿意付出代价？你是否能用一颗坚韧的心去抗衡所有的烦恼，最后依然相信自己的决定？我认为这是成为大人的第一步。虽然有风有雨，心头抓好点。我是12号陈时中，我要让12区的人都觉得我有够资格做。我坐上去，我24个小时，我像一个时间啊呢，滴滴答答走不停，用最大的力量，用最12万分的诚意，把市政做好，安尼好不好？大家的一票也决定世界要怎么看台湾人的选举。今年以来，大家可以看到世界各地有非常多的访问团来到台湾，这是因为我们团结获得了国际的肯定以及前所未有的关注。我要发布今年选举的行动代号，就是817965。我们要从817走到965，大家说好不好？我们投给台湾的年轻人，也给投给台湾的民主，也要让台湾的民主制度更进步、更深化。但是，如果我们选得不理想，那想一想，国际间会怎么样解读呢？台湾人民是不是改变主意了？这些国家会不会对台湾的信心打折扣呢？再一次拜托大家，为台湾挺身而出，让台�湾登短栏，11月26号，我们回家投票。